只要是不尴尬，我们就不尴尬。我没想到第一个就被他抓到了。各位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幸运联盟。这是啥？<music> 这不是你风格吗？啊？<laughs> 啊你这是啥呀？我没有啊。 我没我学他了。不是，你现在怎么回事？怎么那么爱 <laughs> 你这是游戏环节吗？采访开始前抽签得到隐藏任务，采访结束后完成任务，并不被其他成员发现即获胜。获胜者获得 QQ 音乐豪华绿钻一年。这都拿过来吧。对 <laughs> 这也太简单，好无聊啊！哦，究竟能否完成隐藏任务？我们拭目以待吧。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是幸运联盟。介绍一下这次新一可以唱哪首满素里面有三首歌，第一首是《回忆我》，第二首是《请允许我的陪伴》，第三首是《翡翠》。其实主要的内容方向是比较青春、比较有活力的，然后比较温暖的。 方向，嗯，展开的想象。那我就说说《回我》这首歌吧，一首非常阳光、非常热血的日系摇滚，记录了我们一起坐一趟车出去旅行，然后去海边拍 MV。《平凡》这首歌算是百分百自己完成的一首歌，我还是对这首歌就是特别感兴趣的，因为我自己也会，就偶尔还是会去听。请允许我的平凡有悲欢。 <noise> 那《翡翠》这首歌，它其实是更直接一点吧，它是一种比较鲜明的态度的表遇 <noise> 创作和录制过程中有没有什么好玩的事可以爆料一下？记得在那个沼泽地河床里边。哦，那天身体不身体小样，<laughs> 身体不适，小样，略感 <laughs> <干>小样，略感小样，又略感微胀。<laughs> <laughs> 拍 MV 的时候，那个那个大金毛口水弄得我们一身，太热了，太热了。<laughs> 大家吃看过程中有什么感动的事？情 在台上看到他们那一刻，挺感动的。搭飞机到这边，然后很多人夜排啊，很辛苦。有没有哪些地方的美食可以搭配？我觉得重庆，哪个吃好吃？我喜欢吃火锅，所以去成都要喝嗯,嗯啊,啊,啊？马马哥，好啊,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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，啊，要不你说两句？啊、一般我们晚上出去吃饭就是火锅和烧烤吧。 推荐你们可以吃一下广州的烧腊、啊，出钱一丁挺好吃的。他们有那味儿了。烧腊没事，我俩吃点。没没,没,没吃。我就好奇你任务是啥？我任务？随便吃。记着，记着，记着，记不记？记吗？哈哈哈哈哈！<laughs> <laughs> 我 <laughs> 就知道你整活呢。如果出单曲或者有一个合作舞台的话，大家非常的选择跟李荣浩更好。那个吉他 solo，哎，我很爱荣浩。你、啊、这个、吉他 solo，、哎、我爱，你。真的<对><对>，我单曲循环一晚 好累。哈斯科什，大金毛，五把椅子，绝望。哇，那睁到最大我眼睛已经睁到最大了，我的眼睛一直睁到最大。我也是，真的。那沙滩摔跤的获胜者是谁？那肯定是我呀！哎呦我操！现打一架，打一架打一架，面吧。 每一张毯子都有它的质感。哦、对，有的偏沙沙沙的柔软，像沙滩；有的比较像草地，有蓬松感。别湿了！红毯活动明星也很多，大家希望在下次的红毯我都能见到哪些自己的偶像？李易峰、李荣浩、周杰伦、李克勤老师。我、嗯嗯啊、如果给右手边队友颁奖的话，你们颁什么奖？ 永恒高龄奖，谢谢、嗯嗯嗯嗯嗯，放了放了放了，哎、哇、哎！那我给我右边这个，那就是最臭屁的，臭屁，能收、嗯、到。 讲讲，好好讲讲。呀。呀这什么鬼讲呀 <laughs>？接着讲接着讲接着讲。那右边最佳吃饭奖，我给小李当然是金曲奖、哦。哦，我泪目了。然后现在有一个突击检查，大家都穿秋裤了吗？还真穿了，还、嗯、真穿了。没有、嗯，不能穿吗？今天天冷吗？ 嗯，前几天北京也下雪了，然后看到大家都高兴的发微博了，嗯、然后在场的东北人就是看到他们这种反应，有什么想对他们说的？我见的比较少的话，我也发；我见多了就不发了，就这么简单。嗯、那如果去东北体验的话，咱两个东北人该穿呢穿上大衣穿上那个冬军 <laughs> 大衣。果晚上少喝点，少喝点。<laughs> <laughs> 我是先以观众粉丝的身份去 live house 或者音乐节的话，大家会是个什么状态？现在应该会到后面去听。现在我们今天跑二十 <laughs> 啊，我还会去第一排我也会一起去玩去。嗯、我的话站第一排蹦。可能会在场内游走。游走。嗯、用三个词总结一下去年。抓马。真棒。一波三折。刺激。有点遗憾。 买一张更软一点的床。嗯，多攒钱，少花点钱。我也没钱，多积累点，学习点东西，去旅行吧。我想。啥？可以可以可以，一起轰轰轰！一起轰轰轰！我我再考我就得考大货车驾照了。哎呀！火车，火车照。不是，去年那辆卡车我开。 其实我心态没什么变化，跟之前差不多。生日当天最先收到祝福是？嗯、呃，撒木的,、啊、的。最难忘的礼物是是粉丝们他们那本书啊，就是他们跟我说的话，弄成一本书，感觉很浪漫。嗯，等到下雪会想到什么？白色冷棉袄。把这个词起来造句。今天非常冷，等到下雪了，然后，对，<laughs> <laughs> 今天非常冷，等到下雪了。 雪花非常的白，我穿上了白色的棉袄，我走在了大街上。你可真会，你可、啊、真行！<还>啊、救救我哥！啊、喜欢你白色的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。来、嗯，呃，和你身上的味道。白色不上。<laughs> <laughs> 那个那个白色那个那个那个调儿在哪儿？ 啊，想想念你白色袜子和，这找掉都找不到了。高点。想念、嗯、你白色袜子和你身上的味道。这个这是不个没有，是你,你身上的味道。自己来吧。什么呀？ 冷雨夜，我自我独行，随处荡，多冰冷。你觉得他俩打吗？唱过，打过，还上过热搜。那有没有别的想尝试的手风琴。成功跟郭凡老师合作，有什么感觉？没见他人啊，我也不知道是他。发了之后才。 我就说你太凡尔赛了，知道凡尔赛是什么意思吗？不知道，你这个不知道挺凡尔赛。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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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觉得自己哪种类型的粉丝比较多？傻子，我的粉丝大部分是傻子。我、哦、为了防守丢手机事件再次发生，先给你两个选择，一个是老年手机，一个是小天才电话手表吧，你选哪我不选，愿世界没有凡手、哦、李正奇，你表达开心的方式是什么？呢、哦？好好开心，笑笑呀，对呀，笑啊。啊 挺好玩的，我开心了。你么着？我也开心。啊<一>，那就好啊。有开心的。然后<一><一>我们今天采访问题就,就到这里了，大家有猜出隐藏任务是时候，还记得刚才是不是隐藏？快快快！哎，快快快！急一下，自己要死不活。哦、啊，肯定就是你，肯定就是急着。阿车，急<一>、啊嗯、不急？我已经默默把所有的都完成了。谢谢你们。那个啊《翡翠》就是我哥他其实是是吗？我也完成了。<一> 大家可以猜一下，哪一还有上？哪位是记者？是是是。哈哈。你是什么？赵哥，呃，顾雨桐，田宏杰，马哲。你天你大声喊四个人。我一开始其实已经喊了两个，喊了马马哲。哈哈哈！大大笑三次，每次五秒。笑。我没笑。笑不了。 没有机会给我笑。我这个很简单，我就是摆 pose，三个。哦。<laughs> <laughs> oh. 只要你不尴尬，我们就不尴尬。我没想到第一个就被他抓到了，一开始我还想着就很自然的，哎呀，我们《去年朋盟》就从来没有这么做作的故事，看来以后要多做一些。你帮队是什么？呃，帮队友整理发型，两次。整理了吗？整理。整理了。第一次摸就摸我头发，这有毛，这有毛，我这有毛，我是主播，我说歌词。 任务吧，不是，想、嗯、我们都完成，嗯、求了我，求了我，求了我，求了、啊啊、快笑，笑笑两下就,就给你了，哈哈哈哈哈，哈哈哈哈哈，那就都拿来了，哈哈哈哈都完成，我那个也算吗？我那个也算，那这个这，我我谢谢你们，<laughs> QQ 音乐让生活充满音乐。大家好，我们是气运联盟。聆听我们的音乐故事，就在乐见大牌。打开 QQ 音乐，搜索气运联盟，点击关注按钮，就可以获取我们的新歌和专访视频。